它被誉为喉咙的滋润剂，吃上一颗非常的舒爽，清清润润。这个就是广西特产甘草金桔，不是你吃不起，而是你买不到。吃上一颗，你会发现嘴里满满的都是金桔的清香。很多人都不知道金桔是天然的碱性食物，更是高维 C 的好宝贝。立秋之后，正是吃甘草金桔的黄金时期，所以我在家里囤了很多，原料都是甄选金桔之乡广西融安的翠蜜金桔，人工采摘清洗，搭配温阳的甘草，老师傅传统手艺制作，保留了金桔原有的营养，又使其口感更加丰富，吃在嘴里酸甜脆爽，清凉滋润，早晚吃几颗非常好。要是早点发现它，谁还吃槟榔？吃过的都知道，甘草金桔是天然的碱性食物，含有丰富的维 C 金桔带和甘草精华，爱挑嘴的也可以放心大胆吃，酸酸甜甜，清润爽口，当零食解馋又美味，家里男女老少都喜欢。